嗨，大家！我刚才去取货了。其实我已经拆箱到一半了，然后突然想到说可以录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买了些什么东西。我前几天有看到乐扣他在做促销，我又下了一笔订单，买了一些东西，想说来跟大家分享我到底买了些什么。现在大家就看到我非常油光焕发，然后非常居家，就请大家见谅。因为现在就是在家就是要随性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希望大家不要太介意，我们就直接开始分享我到底买了些什么。这就是我当初在看想要装米的选项有几种，然后这个它上面比较特别的是它是写说这是韩国制的，然后我那时候就下定了这个，因为它刚好是白色，然后也是我喜欢的，里面还有附一个就是量米杯，可以看得到吗？就在那边滚的那一个。因为我家的米就是从全联买的那种一般的米包，然后我想说如果它一直没有把它封箱放进去一个保鲜盒的话，可能那个米会比较容易快坏掉，所以我就想说要买一个专门是装米的，然后来做一些收纳，延长它的保鲜期限。下一个就是盐巴类的盒子，是这个我刚才拆封了啦，本来想说要拿去洗，可是想说因为要拍影片，然后我就又拿回来。然后它是也是里面有一个放一个勺子，它比较棒的是它是可以扣起来的，就是这样，所以我觉得它的密合度应该是蛮够的。其他就是一个套组，它的保鲜盒套组有分两种选项，一种就是这个紫色，然后另外一种就是乐扣他们很常见的那个蓝色边框的那一个。我在看图片的时候我觉得它的紫色还蛮美的，所以我就选了紫色套组。我买的就是这个紫色九件组，它基本上就是这种大小的保鲜盒，然后还有圆形的，唯一比较大的大概就是这个吧。我有想说如果腌肉啊什么的还蛮适合拿来用的。这个套组呢总共是699元，跟外面比起来的话这样子九件组699元我觉得还蛮划算的。我还蛮喜欢在虾皮上跟那个乐扣官方直接下订。
刚煮菜煮到一半的时候，就接到通知说我的优格来了，这是我前阵子跟团购一起买的。宅在家真的就是很容易乱买一堆东西，所以我最近好像一直在接包裹的感觉。我们来看看我到底买了些什么。这里真的是金鱼贴好贴满呢，冷藏，然后镜子下压易碎品，然后此庙朝上。我订的优格是这一家，我还没吃过，所以想说订来吃吃看。然后一打开有两张冰淇淋券订购单，然后里面就是这样。我觉得一个是五号，这一个是六号，这是六号的优格。官方说他们两个吃起来的口感是差不多的，只是里面的菌种好像不太一样。就来吃吃看。我想说有时候早餐不知道吃什么时候就可以吃个优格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五号，还有一个就是果酱，这个是百香苹果果酱。因为有吃吐司的习惯，所以我就想说买果酱来搭配。那这里有讲一下优格的食用还有保存方式，等我吃完以后再跟大家分享说这个优格到底值不值得买。毕竟它其实也不算便宜，但是它好像在全联就有卖了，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参考。我已经备好料了，这是蒜头跟辣椒，然后还有小黄瓜跟玉米笋。这个肉呢是我从家里带来的，然后我放在冷冻库，现在在退冰，大概就是这样。